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。很多时候，我们因为饮食不当，导致喉咙痛的情况出现。喉咙痛的时候还会容易咳嗽，而且一咳嗽起来就很难痊愈。今天，小编将跟大家分享一个能够改善咳嗽、喉咙痛的小偏方，它的止咳效果非常好，大家不妨试试看。今天这个偏方主要需要用到的食材就是白萝卜跟蜂蜜。中医认为白萝卜有很好的止咳化痰、生津止渴的功效，非常适合感冒时出现喉干咽痛、反复咳嗽、有痰难吐等呼吸道感染症状的人士食用。还有蜂蜜中含有大量对人体免疫系统十分有利的多种酶和矿物质，具有抗菌消炎的作用，对于嗓子也有滋润作用，可以有效的止咳、缓解咽痛、咽干等症状。因此将白萝卜跟蜂蜜一起食用，能够提高身体抵抗力，帮助身体抵抗病菌，还有缓解咳嗽、喉咙痛的症状。它的做法非常简单，我们只需准备一个白萝卜，将它刷洗干净，去皮后将它切成小块，然后将它倒入容器中，再倒入蜂蜜，将它们搅拌均匀。白萝卜会出水，所以蜂蜜会变得有点水水的。然后将它放入干净的容器中，然后将它密封起来。浸泡1天后就可以拿出来食用了。1天后白萝卜会出水，所以它的汁会变得更多。那这个蜂蜜白萝卜该怎么吃呢？我们只需用干净的汤匙取出1汤匙白萝卜蜂蜜，记得不要用铁汤匙，以免破坏蜂蜜的营养成分。记得要连汁一起取出，放入杯子中，倒入半杯温水后搅拌均匀，就可以饮用了。白萝卜也要吃下，每天饮用3次即可。有一点大家要注意，因为白萝卜是非常寒凉的蔬菜，所以不宜长期天天吃。等到咳嗽症状有所改善后，就可以停止喝了。这个偏方只适合咳嗽的时候饮用，平时不好天天吃，不然会导致体内寒气重。还有这个偏方比较适合治疗热咳。热咳主要的症状是痰后且黄、鼻涕也带黄、喉咙痛、声音沙哑、口渴和发热。寒咳不建议使用这个偏方，因为刚刚有提到白萝卜是偏寒凉的食物，尤其是生吃的话，可能会导致寒咳加重。寒咳的主要症状是痰稀薄白、鼻塞流清涕、浑身发冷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，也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